帮耶稣选的布道家穆16亿买第4架飞机。耶稣在21世纪不会骑驴传教。美国电视布道家杜普兰蒂斯 Jesse Duplantis 对他的信众说，如果耶稣降临，来到21世纪的地球，他可能不会骑驴，他会坐飞机到世界各地传福音。杜普兰蒂斯认为，耶稣不会看上伸腿空间只有30多的飞机，他为何要选逊于达梭猎鹰 7X Falcon 7X 私人飞机？这款飞机的速度接近音障，但有减少噪音的科技，还有蓝牙娱乐中心和机上淋浴间。杜普兰蒂斯说，他需要5400万美元，约台币16.2亿元，买这架飞机，让他尽可能向更多人传福音。他请求上帝以及全世界成千上万口袋深的信众为他买这架飞机。华盛顿邮报报道，杜普兰蒂斯是最近一位请信众捐钱买豪华私人飞机的传道者，但这不是他第一次开口。这架 Falcon 7X 将是他第4架私人飞机，全是用信众捐的现金购买。批评者也许会问，他为何需要一支和川普机队一样庞大的机队？杜普兰蒂斯已准备好答案。他在他网站上播出的节目中说，我们相信上帝需要一架全新的 Falcon 7X， 让我们能直飞到世界每个地方，中途不停。3架飞机不够，原本的不能直飞。他指住他原有的飞机照片说，人们会说，你不能用这架飞机吗？可以，但我不能直飞。如果不能直飞，就不能省油，因为我有自己的油库，那是上帝的恩宠。杜普兰蒂斯是公布创办人，他每周的电视布道节目有 1.06 亿美国家庭收看。1997年，他和妻子在路易斯安那州创立圣约教会。杜普兰蒂斯宣扬成功福音 Prosperity Gospel， 相信上帝会以世俗的财富奖励虔诚的信徒，捐钱给牧师是一种投资。成功福音布道家常鼓励信众投资买飞机。根据杜普兰蒂斯著作的作者简介，他的使命是接触现在居住在地球上70亿人的每一个人，让每个人都有机会认识真正的耶稣，可以接近，风度翩翩，有同情心，充满喜乐他所认识的耶稣。